175元最强装机，畅玩英雄联盟，要求200元到他手，能玩英雄联盟，可以不要机箱，能玩3天就行，不怕爆炸。粉丝这是要让我整活啊！你头铁，我比你头更铁。兄弟的推荐都已经淘到了，总共花费175块 ，CPU X5675，6核心12线程，主频3.0，睿频好像是3.4还是3.5，不记得了。我在图吧里面见过有大佬把这个 U 给超频超到4.3了，这个 U 当年新 U 是6000多吧，有钱你都买不到，这个我记得还是比较清楚的。现在不值钱，小黄鱼好像有卖30块的，不知道能值多少钱，这个没怎么用过。然后主板 X58，这个主板没啥好介绍的，就是第一代养垃圾专用的。这板邮一套是50块钱啊，小黄鱼上卖的有，你们可以去看。这个就发热量大，没什么别的缺点，功耗高95，然后内存2根1333频率的4G 的，不是一个品牌的，反正能用，几乎已经淘汰了这种内存，频率太低了，2根15。硬盘就120G 固态，这没啥介绍的，30块。显卡七彩虹550K，带一键超频，这就我之前说过的这种，在小黄鱼被骗了，他发的卡也是这种的。这个50块包邮的，散热器就随机拆机一个双铜管，5块钱，也不知道压不压得住，先试试吧。然后电源是峰值400瓦，它没有额定瓦数，这种呢不建议大家买啊，但这个它有点重，我看一下里面没有水泥啥的，应该能使吧，25块。先用着看，指不定哪天它就挂了。然后机箱没有，因为发物流带机箱的话会非常贵，就直接搞个鞋盒。这不是鞋盒，这是电源盒子，这个就不要钱，总共花费175块，直接就装机测试了。好了，终于是装完了。这个鞋盒机箱大小刚刚合适，非常完美。不用的时候把这个底座抽起来，这个一盖，马上就走了，非常方便啊。开机。装了Win7的系统，先打个显卡驱动吧。驱动也打上了啊。好的，有大师。先看一下配置，X5675，2根8G，2根4G 内存，显卡550K，主板X58，120G 固态。跑了5大师。5大师已经跑完了，高达228000分，牛皮。然后这个英雄联盟已经在下了，待会儿进去玩2把测试一下。看看效果怎么样？这个玩肯定是能玩的啊！这个显卡能一键超频，待会儿玩的时候就直接给它按下去，超频就行了。英雄联盟已经下好了，我忘了开超频。电脑啊，直接网址，别的不会玩。游戏已经进了啊，非常流畅，254帧。待会儿看看打团的情况怎样。这一键超频开了以后，这确实是不一样的。这功耗有点大，235帧左右吧。待会儿看看打团的效果，我就上端了。已经起飞了啊！我把特效调了一下，2-0了，160帧，测的中特效。一个手不好操作。打团也能稳定的120帧，就这鞋盒也是量身定做的，再把这个电源给平着放，这个就可以关上了。这个玩英雄联盟没问题啊。你们天天说这个玩不了，那个玩不了，有啥玩不了的？你们自己都没试，这个就给粉丝直接发过去了。这个不比那个迷你小机箱啥的方便多了吗？就这么大一点，175，加上邮费，再买个保险啥的，总共花费200，非常值啊。